时，咱要请主日的小朋友来到台前来。新约圣经约翰福音第2章第1节到12节。第三日，伫加利利的迦纳有婚姻的宴席，耶稣的老母伫遐，耶稣甲伊的学生嘛，互因请去赴宴席，酒饮了。耶稣的老母就对伊讲，因无酒啦。耶稣甲伊讲，老母啊，我甲你啥物干涉？我的事也有到。伊的老母甲遮个找因的人讲，紧啊，伊甲恁讲的，恁着行。照犹太人洗清气的礼，伫遐有摆逐个一项，逐个会得去2-3桶水。耶稣甲找因的人讲，用水互伊满下，就互因满到暗口。搁甲因讲，早着摇伊，仿互将你宴倒的人，就仿互伊水变做酒，将你宴倒的气淋伊。毋知对倒落来，路舀水的车营在，将你宴倒的就叫神囝婿来，甲伊讲，人拢是大仙摆好酒，到人啉袂多，才用较厝的。就到你留好酒到一粒，这个头摆先粒，耶稣行伫加利利的迦纳，来显出伊的灵光，伊的学生就信伊。这个事以后，伊甲伊的老母、甲兄弟，以及伊的学生，就去加变农踮遐无规日。因早起，就无事要来庆祝迦纳的宴席。就兄弟大家平安。一个阿嬷欢欢喜喜要去参加一个喜宴，要食喜酒，要坐计程车，讲我要来去台南这边东东这个伫遐去食宴席。计程车司机就来载，在要到的时阵，伊就用这个无线电话伊个所在讲有妖怪，有妖怪，请你给我回答，有妖怪，有妖怪。这个阿嬷坐伫后壁出秀，了你一个头咧！我要来去参加你手，所以话较重，话重话较重安尼，你讲我是妖怪？有妖怪。就是到年老的时阵，咱是邀请去参加宴席，咱拢嘛会穿好好势，咱拢嘛伪装为好水，是安怎？因为婚姻的宴席是
对新人，还是讲毋同家庭中间要紧的日子，重要的日子。英文咱讲 best time， 讲介好的日子。伫台湾话咱讲，这是人生介活的代志。伫日文讲这是 up tide， 意思讲这是人生高潮的一个时间。所以伫宴谢的时阵，咱拢求其圆满，咱拢会通带来祝福，希望咱所参加的这个宴谢，也是讲这个喜宴，互对方、互这对个新人、互这两个家庭带来欢喜，带来祝福。差不多2礼拜前，新闻报一项代志，讲有一对新人因结婚的时阵去订餐厅，因为订了较慢，所以这个餐厅来安排所坐都无够，像是停车位无够，佫较倒的是讲安排的座位拢伫这个便所边啊，所以这个食这个宴谢回来了后，大家拢一百度来去。这对新人无过去控告，讲这个餐厅对因这个无好款待因这个餐厅无照原本约束。人重视这个时间，因为这个时间是欢喜的时阵，是应该是祝福的时阵。总是有的时阵，咱讲心不如这个无法度照这个心愿伫这个所在来行，有的时阵拄着困难。当然，今仔日所读这段经文。有几项见证，伫这个所在，咱来讲。第一，耶稣行第一个新约，行第一个新约伫倒位？圣经甲咱讲，伊行第一个新约是参加这个迦纳的一个宴谢。宴谢是欢喜的时阵，宴谢是一个新生命同齐开始新的家庭所要组成的一个时阵。耶稣伫这个时阵来参加这个婚礼的宴谢。所以第一，要甲咱讲，咱的主重视宴谢，咱的主重视婚姻，咱的主重视这个宴谢，毋但是参加这个宴谢，伫这个所在，互咱看出，耶稣在这时阵，你讲着上帝国的比喻的时阵，嘛用宴谢、大宴谢，伫这个所在来比喻上帝国。上帝国是带来欢喜，上帝国是带来祝福。所以，用咱人类的这个生活中间，这个喜宴，这个大欢喜的时阵，大欢欢的时阵，这个所在来做一款的比喻。耶稣来参加这个喜宴，但是耶稣是不食人间烟火，伊不咧重视人间的日常生活的时阵，那呢圣经无应该记载这个故事，总是圣经记载耶稣所行第一个新约。就是参加一个迦纳的一个宴谢，这个对这个所在，互咱知，咱的主，伊伫咱的日常生活中间，伊欢喜参与伫咱日常的生活中间，特别是欢喜来参与伫一对个新人伫这个所在，因要组成新的家。迦纳是啥物所在？咱知耶稣称作是拿撒勒人耶稣，拿撒勒是伫加利利的所在，以色列。通讲分做3个区域，南边是犹大，中央是撒玛利亚，北边的所在是加利利。加利利因为这个加利利海的缘故，伫这个所在来得着名。迦纳是伫这个加利利这个区域中间，赶近这个加利利海较悬北边的一个所在，离开耶稣的故乡拿撒勒非常的近。有人甲伊考证，讲差不多拿撒勒离开这个迦纳，差不多有14公里，14公里就咱这个所在到英国安尼。所以换句话讲，耶稣去参加这个迦纳的这个婚宴，是离开伊个家庭非常近的所在。伫约翰福音书第1章，咱特别耶稣招募的学生，然后耶稣伊来受邀请来参加这个婚宴，耶稣也将伊这个学生带伊去参加这个婚宴。圣经甲咱讲，这段经文中间扮演一个要紧的角色的人是耶稣的老母玛利亚。玛利亚也是邀请来参加这个婚宴，然后耶稣甲伊的学生同款也来参加这个婚宴。犹太人的结婚应该看做是外子，甲咱台湾人同款，总是因的定数甲咱无啥同款。咱是拢先结婚了后，较请人客。因是拄倒顶，因
伊是请人客了后，较举行即个婚礼。像是因即个婚礼即个请人客咱即个时阵请人客食一个暗顿即个食1点半钟、2点钟就感觉诚久吼。当初是因咧即个喜宴是连续排7日排7日然后去参加的人伫个所在欢喜快乐。因举行即个婚礼了后，才开始举行即个婚礼，这是因的礼。伫即个婚礼中间非常要紧，因为将即个当作是一生中间介要紧的一日，一个时期，所以因着爱准备好势。犹太人伫因的品格中间有一项非常要紧，就是好客。好客，若有人客来咱的厝，咱着爱好款待，袂使失礼。因认为讲，若是人客来互我请，我互人食无饱，还是我互人感觉即个招待不周，那呢感觉是失格的代志。对因来讲，这是足重要的一个品格。因认为讲，伫接待人客中间，就是接待上帝的使者。因将人客当作是上帝的使者，伫即个所在接待。当然，这是有一个背景，咱知影亚伯拉罕因为接待人客，接待着天使。所以认为讲，伫因生中间，若有机会接待人客，这是因的荣光，会通互这人客感觉非常的宾至如归，因感觉这是因的好的品格。倒边来讲，你若是无好接待这个人客，那呢你是失格。所以伫这个婚礼的中间，这是真要紧，别项物件拢爱反复招备，然后毋通对人客来失礼。伫即个故事中间，咱看，即个家庭伊嘛准备了非常的好势，像是因邀请耶稣的老母玛利亚，即个玛利亚伫个所在扮演一定的角色，拍算因有亲情关系。圣经虽然无明讲，总是对整个记载来看，因可能有一寡亲情关系。所以耶稣的老母玛利亚，伫即个整场或者的即个婚礼的过程中间，伊有咧注意，有咧观察。伫关心即个家庭，所以当伊咧观察中间的时阵，伊发现一件事，就是讲，因逐项物件拢有，总是准备的酒啊。酒对于犹太人来讲，是一个节期中间要紧的一个物件。犹太人了，伊安尼讲，你若伫喜宴中间无有酒，你就无法度带来欢喜。无法度带来真实的祝福，所以伫即个喜宴中间准备酒，这是真要紧。咱若去参加人的喜宴，咱讲啥？喝喜酒。去参加喜宴是安叫做喝喜酒，因为酒伫即个所在，伫汉文中间酒就是代表久咱讲即个长长久久的意思。就讲咱一个婚姻中间，咱希望圆满。希望一对夫妇会通长长久久，所以喝喜酒、欢喜的酒，会通互因啉落去了后，一方面咱欢喜，一方面带互即对个新人会通长长久久即款的祝福。酒伫犹太人文化内底是一个要紧的物件。有一摆，我宣教师到伫苏联的所在。即个要去迄个所在开始宣教。咱敢说，即个苏联迄个所在是真寒当初是非常的寒冷，所以即个当初是即个沙皇就问讲即个恁来传教吼，毋知我会当问恁一个问题：恁的宗教内面会当啉酒？伊讲以前有佛教徒来即个所在咧传教，我问即个问题，佛教徒讲。诚实咧，阮佛教袂使啉酒，所以即个沙皇即个俄国，即个即个苏联即个以前的即个咱讲即个苏俄即个所在即个沙皇，伊就将因讲安尼，你佛教阮来传，你不准阮啉酒。然后伊斯兰教嘛，迄个所在咧传教，讲请问我会通啉酒，咱知伊斯兰教伊嘛是无啉酒，所以讲袂使，阮袂使啉酒。所以讲安尼，你嘛免来阮遮传教。然后基督教迄个所在传教的时阵，讲共款问即个问题，请问阮会通啉酒？即个传教者来讲，
圣经甲阮教，你会使啉酒，总是有通啉酒醉。圣经甲阮教，耶稣伫参加一个婚礼中间，将水变做酒。若耶稣无爱人啉酒，伊将水变做酒，那安尼即个新约无意义。然后圣经甲阮讲，甚至伊伫保守圣餐的时阵，用酒来了耶稣的道报。所以即个撒谎听了真欢喜，讲安尼好，我准你来阮即个所在。咱知影伫即个所这个所在非常的寒，非常寒的所在，寒人的时阵爱加减啉一寡酒，对着身体有帮助。最近咱来看新闻，即个李登辉总统、前总统，伊咧庆祝伊92岁的生日。伫即92岁生日的时阵，足侪记者去来采访，来问一个问题，讲你哪会晓保养甲遮尔好？伊将伊的即个手摕出来，来你摸我的手看卖啊！摸即个李先生即个皮肤非常的幼，非常的水。讲你啥好保养甲安尼？咱知李登辉总统伊捌互记者问讲，你安怎伫你即个国家的时阵？伊讲我有两个秘诀，一个秘诀就是问讲以前蒋经国安怎伫你即个国家？第二个秘诀就是讲，若无大时阵梦想的。这是伊做一个总统，伊将过去好的总统所留落来，才会出发伫这个所在做好。总是前人所留落来的时阵无够标准，面对新的状况，毋知要怎处理，所以讲伊的确会祈祷上。即摆这个记者去来问，你安怎保护你家己的身体，保护较遮好？92岁啊，安尼非常的勇，差不多4个月前。李登辉总统有到阮中央大学伫迄所在做一个演讲，然后差不多2个月前，我去台北参加一个即个国际会议的时阵，李登辉总统受邀请去即个讲致辞。李登辉总统92岁，总是徛伫台仔顶的时阵，徛1点半钟久，无坐。伊伫演讲的时阵，同款徛半点钟久，无坐。身体真正非常好。然后即个阮即个演讲了后，阮又请伊去即个食饭。食饭的时阵，讲我要啉一寡红酒。这就是伊讲的秘诀。伊讲伊食2项物件。咱亲像伊过去讲，我做2项代志，一个问讲过去蒋经国安怎做，第二项代志讲上帝爱我安怎做，然后讲我的身体我注意2项代志，2项物件我一直爱食，一个。就是蛤蟆精，咱煮蛤蟆汤有无？蛤蟆伊讲即个蛤蟆汤非常的好。第二，伊讲就是啉红酒。像今日我即个所在是要鼓励咱去啉酒。我是要甲咱讲，圣经内面伫即段经文中间，咧甲咱讲一项事。这是犹太人的文化中间，因认为讲，伫一个快乐的时阵，酒。会通互人尽兴，酒伫即个所在通带来快乐，所以因要用介好的酒伫即个所在提供遮的即个来宾，或者的即个参加宴席的人，互因真正感觉欢喜。这个时阵，伫即场婚宴中间拄着问题咯，酒饮了，准备无够。咱要做伙主人的人，咱较拢会感觉哎呀，真见笑。准备到无够，互人家甲咱赢，敢是非常的无好。即对新人嘛，毋知安怎做。玛利亚伫即个时阵，伊看出因的事。啥物叫做好的关怀者？好的关怀者就是伫别人必须要时阵，看出咱会通做啥物代志。玛利亚伊是一个好的关怀者，伊目睭伫看。伊知影即个家庭，即个时阵因拄着困难，因拄着需要。可是玛利亚嘛有法度，我会通做啥物代志？可是玛利亚培养耶稣30天，从即个耶稣对囡仔时阵，家栽培到伫大人。伫即30天中间，玛利亚较知影耶稣一个代志。圣经甲咱记载讲，玛利亚常常将天使对所讲话藏伫伊的心内。反复伫即个所在咧思考，
玛利亚知影伊的囝耶稣有特别的所在。玛利亚知影伊的囝耶稣有比别人较无共款的所在。伊无拄拄完全了解耶稣，总是伊知耶稣会通替人解决因的问题。所以玛利亚，伊看见这个家庭，拄着这个欠缺，拄着这个需要的时阵，伊第一想到就是讲来找耶稣。耶稣当时是嘛是邀请来参加这个宴席。咱来看下面一句话，耶稣对伊讲：老母啊，若是较毋的圣经是讲妇人人啊，我甲你有啥物款交叉？哦，这句话听起来敢若非常的重，这是翻译的问题。有一寡圣经学者这个所在讲，当初时耶稣对玛利亚所讲这个字，伊略文古难，原本的意思就是咱讲的 lady， 咱即摆讲的lady 的意思，所以是翻译的相当翻译做妇人人。这个圣经学者然后做一寡考证，因讲，伫即个荷马，就是即个荷马，就是即个希腊人介出名的即个文学家，伊的著作中间有咧讲到，有一个伟大的英雄人物叫做奥迪修。奥迪修，伊对伊的妇人人的称呼，就是用即个字，咱今仔所读即个字。然后，当即个罗马皇帝 Augustus 凯撒大帝去见埃及的女王的时阵，伊嘛用即个字。所以话说话讲，今仔日即个字翻做咱下话讲妇人人，还是讲即个妇人人，我甲你有啥款交涉的时阵，耶稣伫即个所在并无用即个不敬的言语来回答伊的老母。包括耶稣往顶十字架的时阵，耶稣伫十字架顶看伫十字架下骹的老母玛利亚伫遐的时阵，伊有用即句话讲看你的老母。所以耶稣伫即个所在讲即句话，毋是不敬。耶稣伫即个所在，伊要表扬这样事。耶稣讲：“我的事也袂到。”伊知影伊的老母心非常急，伊的老母期待人紧紧来帮衬即个家庭。当时耶稣讲：“我的时间也袂到。”即个要提醒咱做这代志，人的时间无等于上帝的时间。特别是咱拄着需要的时阵，特别咱拄着需要帮助的时阵，咱的心拢特别急。我相信咱咧开车的人，拢有一款经验。你若赶紧要办代志的时阵，若拄着红灯，这红灯哪遮久？其实红灯本来就是迄几秒钟，但是迄个时阵，你拢会特别感觉非常的急，这个时间过了特别慢。玛利亚伊的心非常急，伊希望帮助这个家庭，所以讲，耶稣伊无手啊，意思讲，你着紧替想办法。就是耶稣来讲，我的时间也袂到。咱做一个基督徒，咱嘛共款，咱拄着困难、拄着需要时阵，咱的心会着急，这是人性。总是咱毋通干那伫心急，咱来学习一项代志。上帝有伊时间，上帝要荣耀伊家己，上帝要互咱得到伊的恩典，上帝有伊的时阵，咱会晓学习听候上帝的事。咱若无听候，咱就欠着一种的美德，这种的美德叫做忍耐。忍耐是一种信仰的美德。忍耐就是听候上帝的事。弟兄姊妹，你是毋是一个急性人？你是毋是感觉你的祈祷拢无听，上帝拢无咧听，上帝拢作慢？上帝有伊的事，尊重伊。当咱学习了尊重上帝的事，伫忍耐中间来听候的时阵，咱会听候着上帝为咱陪伴的问题。当时玛利亚，伊毋是干伫即个所在心急，当耶稣咧甲伊讲了后，咱看见伊佫一个好的美德。伊甲遮个罗伯讲，伊若凡恁做啥物代志，恁着照安尼做。
玛利亚无会互人称作是伟大的女性，是因为伊毋也是通关心别人的需要，上时伊是一个顺服的人。伊顺服伊家己的囝耶稣，伊顺服伊的事，总是伊存着一个足清楚的信心。耶稣若交代恁做啥物代志，恁着照安尼做。玛利亚知耶稣会通行奇妙事，耶稣就吩咐遮个罗卜将水倒伫石暗。犹太人伫因的民族性中间有一项绝对爱学，就是清气相。咱若去过日本的人，咱拢知影，有人真爱去日本，因为日本去迄个所在，互人感觉呐，真清气相。即个所有的水沟的水拢非常的清。你若未去到伫即个另外一个所在，迄个所在你互你看，所坐的车，所围起的房屋，每一个所在拢非常的清气相。犹太人毋是安尼，犹太人嘛是真做清气相的一个民族。那犹太人安怎清气？特别是因感觉清气会通带来健康。所以，特别是遐尼古早2000几年的时阵，因着重视洗骹洗手。即个石暗就是要互人洗骹洗手。古早人出去外头行路了后，倒来的时阵，规身躯手甲骹拢会垃圾，特别是骹足无去垃圾。所以，若要入去房间内底，要入去厝内底，甚至外口的所在，拢有一个石暗。你石暗囥水，就是互你的骹洗好身体。你要较疼个然后要食饭的时阵，你较爱洗手。相信洗手佫有一个规定，洗手的手爱先硬顶完，然后水倒落去伫你即个手心了后，好过去了后，然后你就佫顶面，即边佫洗，正面倒面拢爱洗，洗好清气了后，较会使食。这是犹太人伫因的文化习惯中间重视这个清洁，我相信这是对因的信仰产生。里面有一个主题，就是讲，恁着清气，因为耶和华上帝是圣洁；恁着追求圣洁，因为耶和华上帝是圣洁的上帝。犹太人有这款习惯，所以伫因的门口的所在有遮石啊。然后耶稣吩咐，遮个罗卜讲，恁着照石红甲伊滴满水。拍算当初时真侪人客气啊，所以遐石红已经无啥水。耶稣讲，将即个石红滴满水。即个石红伫个所在拢总有6口，每一口用咱今仔的话来讲，拢会当滴差不多20加仑。20加仑，咱讲一加仑偌济？4公升。换句话讲，一口井一口这个石红会当滴4乘以或者20，或者80公升，80公升的水。咱若去加油，拢差不多加偌济？所以规定嘛吼，这个1加仑还是2加仑？有人来做过计算，若是讲咱通常一罐红酒，用这个杯落干做的这个红酒，差不多750cc。那安尼，迄6口红的水，会当滴差不多600罐的红酒。这是啥意思？意思是讲，非常的丰富，非常有够养。上帝要互人恩典，是拢丰丰富富。圣经内面甲咱见证，上帝是慷慨型。约翰福音书特别会通见证这样事，所以伫约翰福音书中间讲，上帝倒遮着体靠伫咱中间，日上加日，温上加温。上帝才做上帝，就是你无法度限制伊的问题。上帝才做上帝，就是你无法度想象伊有偌大的权力。12世纪出名的神学家 Ansel 所讲的，上帝是啥物？上帝就是你无法度想象有比佫较伟大的，迄个就是上帝。上帝恩典超过咱的想象。
上帝的观念超过咱的想象。上帝要互咱的这恩典，拢有教育咱的。所以，伫这个入口的水巷中间滴满了这个水，然后发生强事。咱因所读也非常熟的这个故事。当这个罗卜将这个水摇去，互这个管宴社的人时阵，这个水变做酒，水变做酒。这个所在有真深的上等的意义。水无比酒较无好，咱会当无啉酒，但是咱袂使无啉水，真是。但是这个时阵是啥物时阵？这个时阵是喜悦的时阵，这个时阵是因欠酒的时阵，这个时阵是若是无有酒的时阵，这个整个喜悦伫这个所在，会互人讲啊，你大喝酒，你这个所在准备无到遐，你无诚意的时阵，这个时阵因需要的是酒。耶稣将水变做酒，来满足这对的心人，这个时阵因的需要。当毋是这个量好量有够，咱头所讲的900罐遮尔济酒，上时当遮个管宴社的人啉这个酒的时阵，讲，恁这个主人较安尼，咱照咱的例，咱若生逢啉酒的衫，拢是安那？这个好酒先互人啉嘛，因为当去食饭的时阵，大家这个胃口较好，所以食的时阵拢会较挑剔。食的啉的拢较挑剔，所以就先解好无人，然后安怎？等到大家安尼啉到小可帮忙的时阵，可能啊会第二好，也是讲较无好的酒。这个时阵你啉的时阵，啊无感觉。你若有机会甲一寡爱啉酒的人做伙啉酒，你就知。有时阵吼，啉到落尾吼，你家泡茶落去嘛是感觉是酒的味，毕竟无法度分啊。所以解好的酒先摕出来。大家伫个所在，咧啉的时阵，讲这是好酒，然后啉到毋知影人的时阵，迄个时阵就无法度分辨，然后较提出。总是即个观念社讲，你即摆解好的酒较啉到即个时阵，一个观念社就是讲，伊所有遮个食物，伊拢管理到非常清楚。啥物时阵爱出倒一道菜，啥物时阵爱出啥物酒，伊拢管啊非常的好。总是即个时阵讲，耶稣所变将水变做酒，伫即个所在比因过去所啉过遮的酒搁较好。即个上顶意义要甲咱讲啥？上帝互咱，拢比咱人会选提供的搁较好。慷慨上帝，毋是量有够，伊的质也非常。这是圣经内面所记载，将水变做酒的一个信念。约翰福音书是非常认真，伫这个所在咧写册的一个作者。伫这个福音书中间，拢总有记载7个信念。咱有机会会通倒去来家读，拢总有7个信念。是咱时间关系，咱无可能伫这个所在一一来讲，总是咱若有时间倒去读约翰福音书3，会通特别伫这个所在来读到底都有7个信念。这个7个信念中间，约翰福音书作者特别来强调一项事，这是耶稣所行第一项信念，要伊的学生中间、众人中间显明伊的名。上帝通过伊的囝行事业，目的有一个，就是互人会通知耶稣是谁。第二，就是互上帝的名伫这个所在得到应用。第三，互人真实的需要得到满足。咱一生中间，咱嘛期待有一寡新业会通发生伫咱的生内。新业，就是讲，甲咱普通时啊，咱感觉普通时啊无共款的情形发生伫咱的生内中间。总是新业，若用咱汉文来解释清楚。上帝所行过的所在，就是新业。新业就是上帝所行过的脚印。上帝所行过的所在，有伊的恩典，有带来奇妙事，这是新业。
但是真诶，我毋知医生中间你有经验着什么款诶信仰？你若无，你着求。你甲上帝讲，上帝求你经过我诶生命，当你经过我诶生命时阵，我着要看见神力。当你即段经文中间，咱嘛通看见，即个神力安怎来构成？介无有3项，会通互即个神力伫即个所在来治。第一，有亲像玛利亚即款诶人，知影人诶需要，会通将即个人诶需要伫即个所在真实来显明出来。第二，有遮个罗卜，当耶稣吩咐因做遮个代志的时阵，因就照安尼去做，有顺服。要经验上帝心的人，爱有顺服上帝的心。顺服带来祝福。咱若欠过这款顺服的心，上帝经过咱的生命中间，咱嘛看。第三，除了看见人的真实的需要，除了有顺服这款的心志，还佫有该要变上帝的观念。上帝若无这款观念，信念嘛袂出现，袂通发生这个案。啊，这是耶稣所行异名这个信念，第一个信念伫这个所在。以后咱有机会会佫来讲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到第七个信念。当这个信念行伫倒位？整个故事要甲咱讲，耶稣行信念无拄拄爱伫非常伟大的所在。耶稣所行第一个信念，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的乡镇干仔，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家庭内底。耶稣要行信念，毋是讲你的新闻偌悬。耶稣要行信念，是讲你这个所在偌高尚。耶稣要行信念。是在这个所在有真实的需要，是在这个所在有顺服的心，所以这个第一个信念行伫迦纳这个名不见传的一个所在，咱讲一个草地所在，一个小小的所在。这个信念行伫倒位？行伫一个家庭内底。这个信念行伫倒位？行伫应该需要的时阵，因欠缺因需要的时阵，咱来知。耶稣欢喜将这个信念行伫家庭，这个家庭会通来行这一款的信念。若讲我的厝散散，我的厝破破，我的厝无啥物款特别，耶稣欢喜行信念伫普通的所在。耶稣欢喜行信念伫遮普通的人的身躯顶。咱有较无的心，咱有真实的需要。咱有顺服的心，就会通上帝照着伊的观念，行的信念伫咱的生命中间。咱来姊妹 ，C.S. Lewis 这个英国文学家，去读了这段经文了后，伊提醒咱尝试。伊讲将水变做酒，这会通成做一个自然界会发生的代志。咱来将葡萄用寡水。伫内面经过发酵，会当变做酒。这是一个自然的现象，总是上帝常常会通通过自然的现象，伫这个所在来行其他事。所以讲，事实上伫咱的生命中间，上帝会通常常行信念，只要咱用心伫这个所在来听候，咱用心来观察，咱就通看见上帝所经过的开。迦纳，这个乡镇，伊的名就是芦苇。这芦苇，台语是叫做芦苇，我毋知。有人讲叫做芒草，也是讲灌芒灌芒草。就是芦苇，咱知影，伊是，咱讲伊是一个真柔软的一个物件。风若吹，迄个芦苇会迄个风浪会说。伫即场的婚宴中间，发生伫即个迦纳的婚宴，要甲咱讲，伫咱人生中间，结婚是欢喜的时阵，两个人做伙组成一个新的家庭，这是该欢喜的时阵，应该是被祝福的时阵。
总是嘛要甲咱讲，任何一个婚姻拢非常的脆弱，亲像芦苇。任何一个家庭，夫妇组成的这个家庭中间，拢亲像加纳这个名同款，亲像芦苇同款。脆弱的婚姻，脆弱的家庭，需要有耶稣与咱中间行一生。耶稣嘛欢喜，伫人软正的所在，伫人拄着欠亏所在，伫人拄着问题所在，来行伊去耶稣。在于咱是毋是一款顺服的心，欢喜上帝甲伊信仰伫咱中间？当然是。约翰福音书啊，咱见证耶稣所行第一信仰，就是伫家庭内。约翰福音书甲咱见证耶稣所行第一信仰，就是伫一对普通的夫妇因的生命中间，伫因拄着需要的时阵，伫因拄着欠的时阵，啊，咱是毋是同款？伫咱生命中间有咱的欠，有咱真切事，也是咱的亲男朋友。咱通亲像玛利亚同款，看着咱亲男朋友中间有因的需要，咱通将即款的需要，也是将咱家己本身的需要，这个所在来向耶稣讲，然后咱会通尊重耶稣所讲的“我的时要你讲，我有我的时”，就是伫咱听候的时阵，咱养成咱忍耐即款的美德，然后咱用信心来忍耐来听候，然后咱用信心来顺服。主爱咱做社会，咱就去做伊，主会通过咱所做，成伊的荣耀，成伊的事业。愿新约行过伊的生命，愿上帝行过伊的生命，互伊的生命经验着伊的荣耀。感谢咱。主，你是慷慨的上帝。当阮拄着欠亏需要时阵，阮来到你面前恳求，你欢喜将你的恩典丰丰富富赏赐给阮。这是约翰福音书的作者的见证，伊见证你就是恩上加恩，日上加日的上帝。伊见证你，讲你来是要互人得到生命，上时得到丰丰富富。阮相信你。是慷慨上，阮相信你是欢欢喜喜，要将欢喜带予人的上。阮相信你是阮拄着需要，向你恳求的时阵，你欢喜赐福的上。阮相信你是要伫阮平凡的生命中间，诚无平凡的心力的上。因为即款的缘故，阮来到你面前敬拜你。因即款的缘故，阮来到你面前向你祈祷，求上帝你行过阮的生命，阮的生命需要的所在得到补助，阮的生命伫欠缺中间会通得到满足，阮的生命会通进入欢喜。恳求上帝你赐阮，赐阮在座每一位兄姊妹，主你对阮讲，我来是要互恁得到生命。相是得到福，由你这个事相信，竟然向你祈祷啦。安尼讲祈祷，可耶稣应。这是咱台语诗，圣诗278首，圣诗278首。